那我们接下来我就给你去展示一下传统的那个酥油制作过程吧。啊，好，很期待，走吧。好的。哎呀，你们这个是这是我弟弟，弟弟，那他服装跟你完全不一样。因为他出家了呀，这个。弟弟，你这么小就看破红尘了吗？对。哦，好，那我们帮您放啊，这个就是来啊，我看一下这个怎么展示啊，酥油最古老的办法。哎，是的。先加点酥油哈。对。然后再倒水是吧？再倒茶，对。啊，倒茶。你展示一下看看。好的。搅拌就行了。哦，这样搅拌是吧？对。怼出来就是那种酥油茶了是吧？对。搞妹儿。你这样子好美呀！哇，小心点，好了啊，谢谢啊！哇，这个最传统的一种酥油茶，我尝一下。